是什么原因造成久咳不愈？难道咳嗽也会病从口入吗？吃出来的咳嗽又该如何避免呢？呼吸科专家和您一起蛛丝马迹辨咳嗽，敬请收看。健康生活，欢迎大家收看由无线帝独家冠名播出的《健康之路》节目，我是谢油华。一开始呢，给大家看一盘东西啊，当然这个呢是为了让大家看得更清楚，我们做的夸张一点的道具模型，但都是什么呢？你看，小骨头，假牙，带壳的葵花籽儿，橘子核，还有一个呢是纽扣，大家可以猜一猜，告诉大家，这些呢都是从人体当中取出来的，是物进入人体当中的，所以大家再来看一看了，这么多的东西，这是从哪儿取出来的呀？张老师，您先猜一猜。那人体当中，这只能是从嘴里进去的，对，那就进到胃里了吧？胃里，对，胃呀、肠子呀，肠子，它胃再忽略就往下走了。肠子、大肠、小肠都是，反正就消化系统，应该是吃进误食的。假牙呀，什么这纽扣啊，你说，这人这太马虎大意了，连这些东西都误进到我们身体当中了。那它到底进入到哪里去了呢？今天呢，还是先请出专家，让他来告诉您。让我们掌声欢迎来自于首都医科大学附属北京朝阳医院的王晓娟教授，欢迎王教授。您好，欢迎您，王教授。好。刚才这么多的东西哈，然后两位嘉宾猜了一下，说那这可能是从胃里取出来的呗，肯定是误吞进去了，是不是？这个确实是误进入人体的，但是部位呢，应该说猜错了啊。我们这些呢都是从人的气管、支气管里取出来的。气管、支气管吸进去了。对，这是病人啊出现了一个腔咳，把这些异物啊误吸入了呼吸道。天哪！这也是很多病人啊造成一个经久不愈咳嗽的原因。假牙也能吸进气管里，对，这都是纽扣也能吸进气管里，对，甚至是骨头啊。啊，这在临床当中真的见到过啊？确实，一年我大概能碰个10几例到20例左右，那还不少啊，不算少见。天啊，那要是这么多东西，要是咱别说这么多了。只要是有一个这小东西进入到咱们的这个气管里的话，那肯定都得难受死了吧，玩命的咳吧。对，所以很多病人啊是常年的一个咳嗽，但一直找不到一个明确的原因。对，所以经过一些检查以后呢，我们能帮助他啊发现原因，然后帮他把这些异物呢取出体内，那么他的咳嗽自然就好了。当您把这些东西从他们的气管里取出来的时候，他们是不是会特别惊讶啊？我身体里气管里还有这样的东西？确实，很多病人能回忆得出来，说过去我好像是什么时候误吸过一个东西。比如说我有一小姑娘，20岁。长得也非常的漂亮，但她咳嗽的病史啊是10多年了。比如说从几岁开始啊，家里人就说呀，老是咳嗽，时不常啊可能还会发烧，一拍片子好像有点肺炎，消炎好了，但是这咳嗽呢老不见好。后来来做我们医院的时候呢，我们做 CT 的时候啊，发现在她一个很小的支气管里头啊，有一个高密度的影子。就怀疑他可能是个气道异物，那么这个孩子呢，我们给他做了一个气管镜的检查，最后呢，从他的一个右肺下叶的一个很小的段的支气管里边取出来了一块鸡骨头。对，真的呀。对，那在问他的时候呢，家里回忆啊，好像是在8岁左右的时候啊，有一次正吃饭的时候，孩子特别高兴啊，又说又笑的。当时有一个剧烈的咳嗽，突然有一下啊，从此以后似乎这个咳嗽啊就开始时常伴他左右了。你说这谁想得到呀？8岁到20岁，12年，这个12年咳嗽，对，这个异物一直在体内，甚至在周围都形成了一些肉芽。哎呦，所以一般来说，要是咳了10几年，肯定得想，哎呦，那这肺都落下毛病了，可能是肺炎啊，或者其他的一些支气管炎等等。谁能想到说肺里面进了这么多乱七八糟
糟的东西，可见这个咳嗽的原因是非常复非常多杂的。对，包括一些比如说鼻窦啊等等这些问题呢，都能引起咳嗽。那待会儿得慢慢给大家介绍还会有什么样的原因对，引起我们来当回福尔摩斯，从蛛丝马迹呢找一下咳嗽的原因。好，咱得断案了哈，先请您落座，王教授。刚才啊，咱们说的是让大家特别意外的一个原因哈，是这个小东西啊误吸进去我们的气管了。除此之外，像您在工作的过程当中，还会遇到什么样的一些我们可能意想不到的原因，也有可能会引起特别长时间的咳嗽。对。咳嗽大家都认为可能是主要是气管啊、肺啊出了问题，但实际上往往是肺外的器官啊也能引起经久不愈的咳嗽。比如说鼻窦炎。对，这鼻子怎么会引起咳嗽？不是打喷嚏、流鼻涕吗？的确，可能很多人都会有这样的疑惑哈，说鼻子和咳嗽有什么样的关系？那咱们今天像刚才王教授提到，得找一找它的蛛丝马迹，咱们得当把侦探了哈。对，咱们进入到人体当中，得看一看，当咳嗽同时还伴有着什么样的这个现象出现的时候，很有可能就是鼻窦炎引起来的。好，我们看第一个问题。好，那咳嗽伴随哪些症状预示着是鼻窦炎？是鼻塞、流清鼻涕还是流鼻血呢？哎，这得来看看您在生活当中是否遇到过了，请大家先来做出选择。我得过鼻窦炎，然后就是鼻窦炎，哎呀，真的是。一直是用嘴吸气，鼻子一点都不通气。然后得鼻窦炎的时候呢，头还特别的痛，特别疼。没有鼻流清涕，也没有鼻流血，就流鼻血。那会儿咳嗽吗？我当时是咳嗽来着，也有咳嗽，咳嗽对。然后为什么我感觉特别的难受呢？因为咳嗽的时候不就得吸气吗？吸气我鼻子一点都吸不进去，然后就得用嘴吸气，又咳嗽，然后鼻子又堵，特别难受。这只有得过的才有体会，我们没得过的都不知道该有什么样的辨别的方法，是吗？不会想到这儿。那咱们来看看我们的观众能否分得清楚，咳嗽。同时还会怎样呢？好，我们来看，大家觉得流清鼻涕和鼻塞更有可能一些，那这是不是鼻窦炎伴随咳嗽的典型反应啊？我们来看，当您又咳嗽，同时又鼻塞，这个时候咳嗽就找着原因了，就是鼻窦炎所引起来的。可是大家的疑惑您还没给大家解决呢。像张老师呢，因为他有过这个亲身的经历哈，他有这种感受。其实呢，就是鼻窦炎的时候啊，因为我们的鼻腔黏膜呢是充血、肿胀的、水肿的，经常呢鼻窦里头还有很多的分泌物，对，所以呢，所以病人呢会有一个明显的鼻塞的症状。像我有一个病人呢，就特别的典型，他是一个河南的患者，专门到北京啊来看他的咳嗽了，咳了有10多年了。然后特别的痛苦也是。那么问诊的时候，我发现他那个说话的声音啊和咱们啊不太一样，就是鼻音很重啊。然后我问他你是不是有鼻塞的症状啊？他说确实是，说这鼻子呀老堵，一会儿是左边一会儿右边啊，时不常呢还会流黄脓性的鼻涕，头疼。对，所以根据这些症状呢，我考虑可能是鼻窦炎引起的咳嗽的可能性很大。给他做了一个鼻窦的 CT， 就发现呢，他的4组副鼻窦啊，几乎都是全组的鼻窦炎。然后这个患者呢，经过耳鼻喉科的治疗以后呢，症状也就很快的得到了一定程度的缓解了。那下回咱们知道怎么判断了，又鼻塞又头疼。然后这个时候再加上咳嗽，很有可能我们这咳嗽就是鼻窦炎引起来的了，不是别的原因引起来的了。反过来再说，这鼻窦炎怎么就能引起咳嗽呢？那我们就先了解一下整个鼻窦的解剖吧。我们看一下大屏幕，我们的鼻窦啊分为4组，然后这是额窦、上颌窦、筛窦以及深部的蝶窦。那么我们的鼻子呢，分为前鼻道，就像我们感冒的时候流鼻涕呢，是从这个前鼻道流出来的，从鼻孔这儿出来了。鼻孔对，实际上还有一个是什么呢？叫做后鼻道，就是从我们的后边一直流到我们的咽部。那么当发生鼻窦炎的时候，鼻腔里边啊被分泌物啊填出了它的鼻黏膜也充血水肿的。这时候它的分泌物不只会从前鼻道流出来，也会从后鼻道流到我们的咽部，甚至有些人呢过了声门误入我们的气道了。这时候就病人出现了频繁的刺激性的咳嗽了。那要是照您这么说，这种因为
这个鼻窦炎引起的咳嗽，那我们就得先治这鼻窦炎了。非常正确。就说嘛，我们要是治病的话，就跟我们打靶一样，一定得找准了目标。那么这个呢，像这种鼻窦炎引起来的咳嗽，因为根源在鼻窦这儿，所以呢，我们的治疗呢必须得是针对这个根源的问题来解决。哦，主要用什么方法呀？内科呢，我们可以用一些药物啊，促进它这个鼻窦的引流物的一个排出啊，还可以用一些药物呢，减少它的分泌。还可以呢，有些时候这个黏膜肿胀的不是特别明显吗？我们用一些局部的一些鼻的喷雾剂，让它这种水肿减轻，让它的鼻腔啊变得更通畅。对，但是也有一些病人呢，内科的这种治疗啊，起不到很好的一个效果了。这时候呢，还需要耳鼻喉科呢进行一些引流的手术，来帮助他清除这些分泌物。就相当于刚才咱们看到那几个房间，对，也就是鼻窦全都是浓浓的鼻涕。我们得先把那些浓鼻涕、炎症的鼻涕给它吸出来、抽出来，对，炎症才能慢慢的消失。对。不过这想起来有点不可思议哈，这都在脑子里头呢。这个怎么吸出来？大家可能没有看过这样的手术。那在今天现场呢，我们让何佳博士来给您大致展示一下这样的手术的过程。好，有请何佳博士。好的，小静，那今天呢，我请到了北京朝阳医院耳鼻喉科的刘医生啊，和我们一起来讲述。那这样，我们这里呢有一个解剖的模型啊，做了一个纵向的这个切面。那么在这个里面的深部的这个位置，那刚才王教授已经介绍了，这个位置呢叫做蝶窦。我们这里呢放了一个小气球，用它来代表一个炎性的物质病变。那这样刘医生，你帮我们操作一下怎么做好吗？这个手术。对，我们在这个医院的时候呢，这些系统都是比较复杂的。我们今天简单的演示一下，这是一个内镜系统。您手里的这个是相当于一个摄像头内镜，我们可以通过这个鼻腔，然后进去，然后看，来窥视这个鼻腔的内部结构。直接从鼻腔进的。那这个器械呢？这是一个筛肚钳。来给大家看一看这个钳子口啊。那您在张的时候呢，它的这个它是咬切的作用，可以咬切掉一些骨性的组织和黏膜病变的黏膜啊。那这样，现在呢，我们就假设啊，这个气球呢，它就是一个病变的组织啊。您用您的器械能把它瞪出来吗？我们这是一个鼻内镜系统，在鼻内镜引导之下呢，我们这个钳子顺着这个鼻腔一直到蝶窦的这个前壁，在蝶窦口，我们把蝶窦口咬出扩大之后呢，把这个病变呢就夹除掉，然后去掉了。对，然后呢可以拿吸引器之后吸一吸。这里面可能有一些分泌物，对，有一些浓性分泌物，清理干净吸出来。如果这样一个过程呢，大家看的不是很清楚呢，我们还有一段视频给大家展示一下，到这边来看这边。好，那刘医生给我们讲一讲这个手术的过程吧。好的。这是我们的鼻内镜手术之前呢，都得先检查一下鼻腔。这是右侧鼻腔，我们看到这个周鼻道这个细样组织，然后呢下鼻甲是充血水肿，有一些充血水肿。然后呢，这是我们鼻叶部，看一下鼻叶部黏膜是光滑的。这是左侧，我们的左侧也是看一下这个沟图是细样变，然后周鼻道有息肉。我们呢，在这个上颌线之后呢，然后切开沟突。现在这个洞口就暴露了。这时候切下那病变组织就是细样病变组织。之后呢，就开放了上颌窦口，把这个窦腔里的病变给清除掉。这个团块状的干酪样。这是已经到手术完之后呢，我们检查完之后呢，进行贴腮。这是填腮的。对，填腮部分，我们的这个手术没有办法缝合止血，只能贴腮压迫止血。填腮的作用是什么呢？压迫止血。现在我们用的都是纳气棉，一种可吸收的海绵来进行止血。好的，那我们还是回到这边来啊。那这样的一个手术，我们看到最后呢，还是需要填腮的。那么填腮的这些比如说海绵啊、止血的这些物质呢，是不是需要取出来呢？要取出来，术后的48小时左右，就把这个贴腮的这些东西就取出来。那病人什么时候可以出院呢？当这个贴腮完之后呢，观察个24小时，如果这个病人呢，术后没有什么明显的出血，那么这个病人就可以出院了。那么也就是大概3、5天就可以出院。一般是3天。鼻窦炎的手术呢，一般都是比较难治的时候才进行手术，所以手术后的随访治疗时间也相对比较长一些，这样才能够取到一个更好的治疗效果。谢谢刘医生，小季。好，谢谢2位啊，今天也是大开眼界了。
那您看刚才呢，咱们已经和大家说了2种原因，都是大家意想不到会引起咳嗽的原因。比如说小东西进到气管里了，或者呢是鼻子不太好，有鼻窦炎，也有可能会长期的咳嗽。除此之外，还想问问王教授哈，在您认识这么多的病人、治这么多病人的过程当中，还有什么一些特别特殊的原因，也是让大家想不到的会引起咳嗽的呢？还有一种原因啊，可能大家不太容易想到，就是药物引起的咳嗽。那就是药物的副作用了。对，药物的副作用，我们都说药物是治病的，怎么还添了病呢？这就是药物的副作用引起来的咳嗽。那咱们得来看看啊，在我们常吃的这些药物当中，到底哪一种啊，也有可能会引起您的咳嗽？您可能是没有想到的。我们来看看下一个问题是，那么下面哪一些药物啊容易引起咳嗽呢？这几样大家应该是常吃降脂药、降压药和降糖药。那到底是哪一种药物呢？请大家先来做出选择。这3种药，我估计咱们这100个观众朋友得大有人在吃。而且这个现在3高一下就全高，一吃药一大把，呱唧往嘴里一塞。也不知道是哪个药引起来的。对，所以这个我是学习。那我们来看看大家能否分得清楚了，哪一种药会引起咳嗽呢？我们看看大家的选择比较平均哈，也就意味着咱可能搞不清楚哪一种药的副作用啊，其中就会引起来咳嗽。那我们来给大家明确一下，下回建议您再吃。这里是无限极独家冠名播出的健康之路节目。下回建议您在吃降压药的时候要格外注意了，看看有没有咳嗽的反应。这降压药怎么还会引起来咳嗽呀？对，看来很多观众朋友对这还不是特别的了解。那我先给大家讲一个我亲身经历的一个小例子吧。有一天门诊的时候啊，已经5点了，那这时候是下班的时候了，我们正在收拾啊，准备下班。然后有一对年轻人啊，用轮椅推着一个老人，就急匆匆地赶过来了，说大夫求求您说给我加个号吧，说我大老远跑过来的。我说这个点儿给您加号，第一是挂不上了，第二检查也做不了了呀。家里人说，哎呀，老太太咳嗽好几个月了，说我们做了好多检查了，都没找着原因。我一看挺着急的，我说那我就先帮您看看吧。一看他确实做了胸片啊、肺功能啊、血常规啊等等，查了一大堆，反复查了好几次了，确实那些呀都没有问题。那么在问诊的时候啊，我得知啊，这个老太太有一个什么病呢？就是高血压病。这时候啊，老百姓的话，我眼睛一亮，我说那您吃的什么药物啊？告诉我一种药名儿，那我心里就8、9不离十了。我说您这个药吃了有多久了？告诉我说吃了3个多月了。那咳嗽有多久了？也是将近3个月。这么一看的话，药物跟咳嗽之间从时间上来看有明显的一个相关性。对，这时候我跟他说呀，我说您这可能是药物相关性的咳嗽。我也不需要给您开特殊的一些药，您回去啊把降压药啊调整一下，换成别的类的降压药，这样您过1个月呀再过来找我看看咳嗽情况怎么样了。这事儿啊我都忘了。过了1个月以后啊，家里啊确实带着老人啊就来了，这回是干嘛来？是感谢我来了的。对，说这个听了您的那个方法以后，回去我们把降压药换了。2个礼拜的时候啊，这咳嗽啊就明显的见好了，现在基本就不咳嗽了。那么从这个反应上来看呢，我们就可以确定，老太太得的这个病啊，确实是药物相关性的咳嗽。所以您这看病也跟断案似的。对，所以我们就说我们也是福尔摩斯。对，就找到降压药这事儿上了。对。那要话说回来了，您说这降压药，但是我觉得，那您说那个，咱先说降糖和降脂的这个，它就不会促进那个咳嗽问题产生。目前的一些降糖的和降脂的药很少有这种咳嗽的副作用，而更多见的是降压药中的某一类的药。那这降压药类型太多了，我们就知道吃。你像找那个很典型，他就听大夫吃这个，他可能也没记住说所谓副作用什么的。对。那这么多类降压药呢，哪种就是能引发这个咳嗽的？那我教大家一个简单的判别方法啊，因为这个降压药实际上啊来讲啊，种类很多，我们主要是看化学名称。化学。对，化学名称啊，如果是有普利什么什么普利啊，比如说这个是一个卡托普利啊，
那么呢，这个呢是马来酸伊那普利都是有普利，还有其他的还有很多，比如说福辛普利啊等等啊。那么有普利的这种药啊，我们在临床上叫做 ACEI 类的药物，这是非常好的降压药，降压效果也好，然后还可以改善心肌啊，防止它出现重构。也对肾脏呢也有保护作用，但是确实有一些人就是不耐受，它不是所有的人都会引起，并不是所有人对，有些人吃了没事儿，但是有些人呢就特别敏感，所以对于有高血压的老年人，如果出现了咳嗽，一定要检查一下自己吃的药物是不是带有普利这2个字儿。如果是的话呢，也不用着急，直接把降压药因为品种很多，我们更换一下其他的种类，就能把这个咳嗽症状可能缓解了。咱们问问我们场上的观众，有没有吃完降压药之后，然后产生咳嗽反应的，有吗？这边有吗？还真有哈，我们把话筒递给48号的叔叔啊。我的血压高血压是好多年了，吃降压药吃了有7、8年了，开头吃的伊那普利，就是去年开始，咳嗽呀、鼻炎呀，这个就是咽炎都好不了，怎么也好不了。后来我就到医院找那个大夫，后来他说你换了药吧，你这是副作用引起的。后来我停了有20多天吧，就这个症状就没有了。所以我觉得这个确实是一个副作用。咳嗽是干咳，没什么痰，咳嗽老是咳。后来那大夫说你换吧。后来就不咳嗽了吗？现在都不咳嗽了。谢谢叔叔啊。那这样讲起来的话，还真是就是吃的什么普利，那为什么就一开始的时候没反应，反而都吃了7、8年了，然后才开始出现反应啊？它有时候不同的药物可能敏感性也不一样，而且就是人体也确实比较奇妙，可能不同的阶段对这种药物的敏感性也不太一样所以这真的是要找对这个咳嗽的原因，还真得寻一些蛛丝马迹。是的。实在不行，咱就得找专业的医生来帮我们判断了哈。除此之外，咱们看一看还会有什么样一些你意想不到的原因也有可能会引起咳嗽。咱们来看下一个问题：以下哪一个器官是跟咳嗽有关的？不是肺吗？不是，看看是什么呢？肾脏、肝脏还是胃？来看看大家是否清楚。我感觉是不是肾脏啊？因为我觉得一个人要肾脏有问题的话，对，就证明他很虚弱了。对了，然后全身都会出现反应。你看那个老头老太太到岁数了，7老80了，腰也驼了，这个走道也慢下来了，经常就是您说那是肾虚吧？就是类似于反正就是年老体弱的情况。对。那我们来看看对应的到底是哪一个脏器？我们观众的选择是，大多数观众选择的是肝脏。肝脏如果出现问题，会不会引起咳嗽呢？这得来看一看了啊。哪一个脏器出问题，这都是大事儿。对应的是，当您的哪儿不好，胃不好也会咳嗽。胃有点出乎意料，是吧？对。包括临床上，我们有时候对于慢性咳嗽的病人，给他开出一个检查单。这个检查单是查什么呢？去查消化系统的。病人就觉得，风马牛不相及呀。说为什么我看咳嗽，您给我查消化系统啊？实际上就是胃，它造成了一个胃食管反流性的疾病，能够引起慢性咳嗽。我给大家举个例子也是，有一个运动员是一个排球运动员，然后是主力已经打到了队长的那个位置了然后正是该出成绩的时候了，但是呢，他就是现在有一个问题什么呀？就是老是这个咳嗽。这咳嗽看了好多地方不见好，而且因为咳嗽影响他的休息和训练经常咳，可能也会身上会有些地方不舒服疼，所以他觉得打不下去了。但是局里边觉得他这是一个非常有前途的运动员，所以带他看了很多地方，但都没有确诊。后来在我们医院，我们经过联合会诊呢，考虑这个病人是有时候会有一个胃酸，就是反酸爱打嗝的一个问题。我们考虑可能还是跟这个胃食管反流的可能性很大，就给他做了一个食道的 pH 值和压力的一个24小时的监测。那么通过这项检查呢，我们就发现他呢确实是存在胃食管的反流。
而且它的反流和它咳嗽之间的相关性是100%相关。那么这就给他找对了他咳嗽的原因了。后来经过一些治疗以后呢，他的症状也得到很大程度的缓解，可以继续呢驰骋在他的战场上了。胃食管反流可能好多人听不明白，是不是就是往上反酸？反酸、酸水儿，觉得烧心。对，典型的症状可以表现的是一种反酸、爱打嗝啊，或者是觉得这个胸骨后边老是觉得烧的火烧火燎的那种感觉。用连续的话讲，对，这胃在这儿，这喉咙咳嗽在这儿，这差什么来着？差了好几拃呢，差了好几拃呢。对，这怎么也会引起咳嗽呢？因为我们在那个食管的下端啊，其实是分布着一些咳嗽的感受器的啊。那么当发生胃酸的这种反流的时候啊，反流的胃酸或者一些胆汁啊，就刺激这些感受器，那么呢就会发生咳嗽。甚至有些人呢，就是反流症状非常重，不只是在食管下端了，反流到了我们的咽部。甚至有人到了咽部以后，又误吸入了我们的气管对，会引起这种剧烈的咳嗽。所以这些脏器都是相关相连的哈。是的。那可能刚才在解释的过程当中啊，有一些观众没有太听明白，说这胃反的酸怎么会跑到嗓子这儿来呢？它不是应该往下走吗？那我们就让何家博士啊，通过道具模型给您形象的演示一下。好，有请何博士。好的，小金，那大家看到，在我这里呢有一个带烟囱的一个小盒子，那么这个道具是什么呢？它模拟的下面这个方盒子呢，其实是代表我们的胃，那么上面这个小烟囱它其实呢是我们的食道。现在我们来看一看进食的过程那么在我们往里面吃食物的时候呢，大家还要注意，在这2个部分结合的这个位置呢，大家看有一个小小的阀门，那么这个阀门叫做贲门，它是由一些括约肌、由一些肌肉来控制它的开闭的。理论上呢，它只允许食物从上往下也就是从食管往胃的方向走，那不允许从胃往食管走如果倒过来，这就变成不是吃东西，而是呕吐了。那么吃东西的时候是什么样呢？我们用这个红色的颜料代表我们的食物。当这个食物进入食管之后，它就这个贲门大家看到它就会打开。然后呢，那么这个食物就进入了我们的胃里你看，打开，好，再关上，再打开，这样食物就吃进来了。哇，这个人的食量非常大，这1大桶呢还不够，他还觉得饿，所以呢咱们再给他多吃一些，再来1碗，再来1罐子，再来1桶。好，现在呢，他吃的非常的多，我们可以想象一下，这个时候他的胃壁里面的这个压力呢就会非常的大，那么他对这个贲门造成的压力也是非常大的现在呢，这个人晚上吃了这么多，非常的多，现在呢他想睡觉了，他要躺下来，我们就把它倒过来。那么如果这个肌肉的力量正常，当他躺下来的时候，没有问题。可是如果这个肌肉的力量薄弱我把这个弹簧呢稍微松一松，那么就可以看到，这个时候食物就倒过来从胃往食管里面走了。告诉大家这个问题它就严重了。首先，当这个胃里面的胃酸反到这个食管下段的时候它会让我们感觉有烧心胸骨后面的这种疼痛甚至有的人还会打嗝这样的一些症状。另外这个食道的下端呢也有一些咳嗽受体的，如果这些受体受到了刺激，那它就会引发一些咳嗽。但是这还不是最严重的，如果这个反上来的这些食物包括胃酸走得太远，一直逆过来到了我们的嗓子眼儿，我们知道这个咽喉部它的这个敏感度是非常高的，受到胃酸的刺激，它会引发非常剧烈的咳嗽。因此我们告诉大家，有很大一部分人他们的这种晚上的咳嗽都是和这个胃食管反流有关系的。小季，谢谢何家博士，这样一演示完之后，咱们就更清楚了还有一种您可能忽略掉的咳嗽的原因就是胃食管反流。这个咱们在以前的节目当中倒也是和大家提过尤其是什么人应该注意来着？2位还记得吗？就是我这样的。我记得
有一期我正好还是我来做这个嘉宾学习，我就困扰了我将近2个月，这胃食管反流。那2个月给我折磨的就是，就恨不得自己做个胃镜去，我查着什么幽门呐、什么甚至胃癌，我都想给它查一透。每天晚上一睡觉，有时候一打一个嗝，有时候你不打嗝，有一喘气，就一股这个酸水就反上来，呛得你啊，甭管多困，一下就精神了。有时候呛得厉害了，嗓子眼就哎呦特酸，就咳嗽。我将近持续2个月，正好那期的嘉宾是专家，是哪个医院我忘了，说了一句话，说你这个就是因为太胖，负压太大顶上来了。我是觉得是不是和吃的多有关系啊？那一定的呀，你对照它你就知道了。对，刚才你看何家博士跟我们讲，如果胃里没有东西，它就反不出来了。有东西又多了，肯定就反过来了。对，我老觉得其实晚上的时候，咱们中国人有这习惯，就属于那种叫大餐，吃完之后都会有一些往上反的感觉。那您看刚才2位提到，主要是胖，再一个就是吃的太多了，这些都是引起胃食管反流的原因。是不是对照这样的一些朋友，再加上咳嗽，很有可能就得往胃食管反流上想一想了？确确实实是这样。还有一些呢，我们从一些人群的特点上啊，也可能大概就说看看什么人容易得这个胃食管反流性咳嗽。像刚连续说的肥胖，肥胖的话确实是腹压高啊，很容易出现胃食管反流性咳嗽。还有一些是什么呢？中老年人。中老年人，对。很多中老年人啊，这种慢性咳嗽的原因啊，其中呢有一大部分都是这个胃食管反流性咳嗽，因为他的我们说的贲门啊比较松弛了啊。爱抽烟喝酒的人啊，他由于这个烟碱的作用啊，也是会出现这个容易反流。压力过大的人，有人说我很年轻，我怎么也得这个病啊？有时候跟工作和精神的压力过大也有关系。那这些都是需要注意了。一旦要是有相关的往上反酸烧心的感觉，再加上咳嗽，咱就得往那个胃食管反流上去想考虑了。但是你像您刚才提到哈，这些恐怕是我们现代生活当中最经常遇到的一些情况了。对，尤其是晚上的时候，咱们可能就少不了要多吃几口，都累了一天了，再不让吃2口，你说我们这压力往哪儿释放啊？但这胃口释放完了，回头等到晚上的时候，它是往上反呀，它就会咳嗽呀。那看看你有什么好办法能够缓解这种咳嗽？我们也是做了一个道具，抬上来我们一起看一下这些避免因素。这都是您的高招是吗？来看看缓解胃食管反流引起的咳嗽有什么好的办法呢？咱们看一下，对应有4个解决办法。我们看看王教授推荐给大家的是什么样的高招？还得需要连续上台来帮我们个忙啊。这回心情不一样了，以前是踩雷，这是什么出高招？来，我们看看第一个方法是，这里是无限极独家冠名播出的《健康之路》节目。来，我们看看第一个方法是，垫高上半身儿。一定要让我们的身体啊，上半身啊，就处于一个斜坡位啊，给它一定的角度。把枕头垫高不可以？对呀，枕头垫高只是垫高了我们的脖子和头部，我们的身体还是平的。那么这时候呢，还是容易出现一个水往低处流的情况。那么这时候我们如果把上半身垫高呢，自然呢就是按照流体动力学啊，就不太容易出现反流情况了。来，你给大家演示一下上半身垫高。是一个这种状态。平常咱们垫枕头老是这么高，上半身应该是这样的哈。您还真演示活动呢。我那会儿就是垫高枕头，我觉得应该没事儿能管用，就不管用。应该是把那个上半身啊铺得厚一点，或者有条件的话，可以把有的家里边床比较简单的话，我们可以把床头下面。就是床脚，垫上砖，把那个床啊整个抬高，这也是一个办法。但是垫砖你得记住，你得上半身高，你别睡反了。对，睡反了就加重了反流了。对。我们看看第2个高招是能够缓解咳嗽啊。是右侧位睡眠。对，这有点奇怪啊，这还跟左右有关系啊？因为我们的胃啊长的是偏左的一个位置啊，对，偏左，在这正中偏左，对，在这个位置。所以呢，就是说我们那个右侧卧位的时候，才真正能让它达到一个贲门的位置相对比较高，幽门位置比较低，让它有一个这样一个水势的一个改变。我说还这样啊？
我那会儿就是四脚扬天，让我们躺着，让我们趴着。平卧位的时候，实际上也是这个胃啊失去了一个重力的一个控制了嘛。对，所以呢，它也是容易反流的。但你右侧卧位的时候呢，因为胃里的内容物啊还是有这个重力的一个吸引，它不太容易反流。哎，这也是一个好办法哈。行，这睡着都挺舒服的。问题是这几个姿势，咱们再看看第3个高招是。全这儿踩来。 3、2、1，尽量晚些睡。人都说早睡早起啊。对，但是对于有反流症状的病人啊，尤其晚上吃的比较多了，你晚些睡呢，等于是给他一个消化排空的一个时间，对，不是马上的平卧。这样的话，胃排空一些呢，可能这个反流症状呢会减轻。咱们再看看第4个高招，能够缓解胃食管反流引起的咳嗽是。 这是辅助的，我们可以做一些运动，就是让那个腹部啊加快这个胃的排空。比如说，我们可以，来，我们请王教授您到台前来教给大家怎么做这个辅助保健操，就能够缓解咳嗽啊。其实我觉得这个在临床上可能大家自己啊生活中都有感觉啊。我吃的多了，我喜欢干嘛呀？揉肚子，对。实际上揉的时候呢，一般就是因为胃是在靠左的位置嘛啊，我们从这个往下啊，这样的话让它运动起来。哦，相当于是在按摩胃。对，按摩胃，因为不是光揉小肚子这一块儿啊，是高一点到了我们这个胃部啊，促进它往下排。 就是把这胃里的东西啊，得往下推一推。就说把这4点掌握了之后，晚上咱再多吃点就无所谓了，就不怕反流。尽量还是要少吃，前提是少吃，还要减重。对，这些都是一些能够解决胃食管反流所引起来的咳嗽一些简便的方法。但确实有些人啊，可能是光凭我们生活的这些小细节的注意，还是缓解不了症状。那怎么办啊？这时候我们就需要一些药物来帮助了。那是吃什么药啊？这个还是像我们刚才说的，找准目标，目标是反流，对，治疗这个反流的情况。那就是得吃治胃食管反流的药，然后才能够把咳嗽的这个问题给解决了。确实，需要用一点什么药呢？就是促进胃的排空。我也不只是让它产生的胃酸少了，还得让它排得下去，所以促进这个胃肠的蠕动，让它尽快的排空啊，这样帮助我们的缓解症状。我发现当呼吸科大夫太不容易了。你看，我们就讲了这2天有多少原因都能引起咳嗽，确实，而且那症状是。